请新北市交通局王生威局长，以及新北市议会洪家军议员，以及新北市议会蔡淑君议员，新北市议会李雨典议员，新北市议会曾焕佳议员，以及板桥凯撒大饭店吴祥生副总裁，以及新北市瑞芳区陈其镇区长，新北市板桥区林进榜区长就剪彩的位置，也麻烦请各位现场的贵宾长官将目光焦点移到我们舞台的。